伊伫问因某讲，你几岁？其实啊吼，咱嘛用问咱家己咱几岁。其实咱有足侪代志，敢要搁等？咱敢还佫有偌济时间通好等？愈等愈侪话。年纪细的时阵，像安讲啊，我着细汉2万；年纪较有诶讲，我着遮侪岁。有当遐修道，毋是安尼嘛？所以孙子咧教我伊遐地主讲啥？直指本心，当下即是。目前目下诶，该做咱着爱做，该行诶咱着爱行，毋通等。咱无遐济生命通好等。咱阿金仔进前捌甲咱讲诶，较输讲，咱诶人生也剩明仔载尔，你会想要创啥？对啊，当然真正有认真想。我想诶，咱世间人自古至今哦，你看伊即讲较早讲学捌会真简单嘛吼，学好足困难诶嘛，即摆毋是共款嘛？意思是讲较早甲即摆也是一样。后仔去想阿金仔即讲诶即个问题，自古帝王时代，争权夺利，发起战争，即摆毋是共款。即摆政治人物毋是共款嘛？毋是为权、为名、为利、为情。所以王凤仪当然伊知影6万年后会发生啥物代志，因为6万年前诶代志，甲即摆共款。当然伊嘛会拢知影6万年后会发生啥物代志。我讲你是讲奇怪，伊要安怎知影6万年后诶代志？我是想我想通。但是咧，确实讲明仔载生命伫今日来结束。安尼你会搁为名、为利，还是为权，还是为情？哪像袂咧吼？但是当咱搁有生命的时阵，你捌看诶人讲无顾一切争权夺利无？无惜生命有啦吼。是安怎？迄当阵感觉生命袂要紧，甲明仔载就要来结束啊！甲发觉迄个物件是无要紧。你要做遐物件是无要紧，因为咱有诶时阵，咱拢有知影好珍惜。你爸爸妈妈第一时，你敢有感觉你爸爸妈妈足重要？哪像嘛无吼？像有爸爸是挑剔啊，我感觉讲，我若要甲爸爸问一个好诶，就一定无可能。当咱失去诶时阵吼，你甲要失去诶时，你才会知影伊诶可贵。所以当咱要失去生命诶时阵，你才会感受到生命可贵，你袂搁去啥争权夺利，要为情、为权、为名、为利，才会搁变成真拍拼，因为你感觉迄拢是无必要。但是还佫会用为啥？假使讲明仔载生命就要结束，佫有啥物通好为？有一个圣人捌讲过一句孔子，伊讲早得到，夕死可以。代表这个道是比生命更较重要。后仔慢慢想，有影，确实讲明仔载要死，今日佫有一个好的道理，我也嘛是要来听。死嘛无要紧啊，因为一切你这敢是你要爱，毋是嘛？所以咱爱真清楚，咱有偌济时间啊，咱有偌济生命，只有道，伫你临终的时阵，你才会感觉道佫比生命较贵。道嘛是道理啊。古早甲即马一样啦，毋是讲较早就安尼呢。你看较早皇帝时代，发起战争毋是争权夺利吗？即马毋是嘛？嘛是共款啊，拢嘛一样。所以你讲这是较早的册，其实甲即马嘛是一模一样。所以咱六祖坛经前2工咱毋该读着，佛法在世间啊，不离世间觉。假使讲你也认为讲要求道，就爱去一个，咱阿金仔讲的一个净土，安尼就是吼，离世木菩提，恰无求兔角。所以讲吼，咱爱好好啊把握咱身躯边啊，咱身躯边吼有足济神仙，咱拢伫咱的身躯边，这拢是咱的神仙。只要对咱歹，咱所有的消息，迄就是咱生命中的神仙。你爱去把握这神仙。伫咧即中间，你才会用悟着咱生命真正迄个意义。伊讲了，水诺青莲语都没有嘛。掌握讲着地之慧者多生物嘛。其实伊的下语就是水之君子而藏无语。故君子当存藏污纳垢之量，
不可吃，独解而好解之操。有当时啊吼，咱伫要求咱家己，伫要求甲讲爱情人情的时阵啊，其实迄反而那一种完美不是真正的完美。真正的完美是不完美，无瑕不成韵，那种完美巧在完美。当你看到一个物件会歹，你过两歹的物件，你看到会水，哦，啊嘛歹啊水呢，迄种的水，才是真正的水。啊，因为咱一般看到的水，拢是摕歹的物件甲比拼，迄种水哪有水？但是你伫迄做歹的物件，你看，哦，啊，即只鱼仔歹甲实在是有水，啊，迄种水，迄就是迄种水。所以我来去剔哦，有当时啊，拢伫新鲜伫倒位，就是伫咱身躯边，得甲咱活连迄啊，迄就是新鲜。啊，咱来剔哦，咱生命才会意义，啊，以上，OK。